我们先来听一下这个是什么响声，启动，加到2000转。我们一加油一放油的时候，听到发动机有哒哒哒哒的声音，特别加到2000转的时候特别明显。这种的话，大多数有可能是超缸，或者说机油压力不足。我们一加油走速高的时候，机油泄压导致那个发动机响。高。在我们在底下听的话特别明显。我们经过仔细检查，发现油里壳上盖已经开裂了，有可能就是因为开裂导致泄压导致它异响。这种小问题，我们先把发动机调下来看一下。小一本的机头很简单了，点赞关注，明天带你们看一下到底是什么异响。